到府修纱窗。土城道府修纱窗工坊，今天来到延吉街381巷，要来到的社区是国美之星社区，这栋要安装折叠纱窗。折叠纱窗，它这个社区的折叠纱窗是属于铁灰色的，然后再搭配它的高清通透网。它铁灰色的材质大概是这样，有一粒一粒的那种感觉。然后传统纱门也要更换，也是要更换高清网等等，要准备更换。进来的这是他们的中庭中庭规划，漂亮这个社区儿童室。好，等等准备安装。